酒馆里的故事总是很多，人们在这喝上三五瓶，细数曾经的那些往事。有人往事随风向前看，有人活在过去出不来。赵志酒馆看尽人生百态。酒馆的老板赵志一年前还在一家船厂工作，为人随和，工作认真，正处于事业的上升期。可就在即将升职的时候，赵志却选择了辞职，经理要将他升职为人事部长。这的确是升职，可这个职位专门负责开除别人，对着那些昨天还一起工作的同事说明天你不用来了。这样的工作赵志可干不来，中年失业，家里还有老婆孩子，这样下去也不是办法。于是他便去了松川小酒馆，请求松川老师傅教他手艺，回来就开了自己的小酒馆。这便是赵志酒馆的来历。来酒馆的人几乎都是熟客，有船厂的老同事们，也有青年会的老朋友们，大家都希望赵志越做越大。青年会有个老同学何源，何源喝点酒就会耍酒疯，说起话来总是朝三暮四。他帮赵志找了个新店地址，比这里大很多，房租还便宜。可是赵志就是不愿搬过去，因为这个新地址与松川师傅的店在同一条街上，搬过去这不是抢师傅的生意吗？这种事赵志可做不出来，还是保持现状踏实一些。每天早晨去店里烧卤水，然后去菜市场买食材，平淡且重复，却又乐在其中。这样朴实无华的生活，却有人一直默默关注。默默关注赵志的人是神谷牧场的太太沙代。沙代与赵志在年轻的时候有过一段幸福的时光，不过他们没能走到一起。如今各自都有了家庭，有了孩子，可沙代依然思念着赵志，始终活在过去走不出来。为此他还曾离家出走过。人们都觉得沙代精神有些问题。某一天，他看着燃烧的火堆，眼神游离，精神恍惚，不知在想些什么。可能觉得逃离不了现在的生活，那就让它燃烧，让它毁灭吧。神谷牧场成了一片火海。他没事吧？要跟他打个招呼。从那以后，沙代人间蒸发，没人知道他去了何方。对于往事，赵志有自己的想法，人生还是要向前看，青春再有悔，那也是过往。在一个大雨的清晨，赵志在店里穿羊肉串，消失的沙代突然来到店里，这也是沙代第一次来店里。我很担心你，你没事，这太好了。是你不好，因为你太软弱了，所以才没能。等赵志再次回头的时候，沙袋已经消失在风雨之中，任凭赵志大声的呼唤。他恨赵志，恨赵志当年不够勇敢，才会让他现在一人单相思。一气之下，他去了远方，一个没人认识他的地方，化名为沙利，在一家夜总会上班。上班时要喝很多的酒，下班后他还要自己喝，沉醉在过去无法自拔。有人沉醉过去，有人向往未来。赵志还是忙于酒馆的事务，酒馆里偶尔也会有闹事的，每件事他都能处理得很好，当然除了他与沙袋的往事。最近店里总接到一个电话，可接起来对面又一句话不说。赵志也猜到对方就是沙袋，也只能劝沙袋赶紧回来，可每次沙袋都一言不发，他只想听一听赵志的身影。打电话的事无意之间被何源这个家伙看到，何源对赵志那可是很有意见，转头就通知沙袋的丈夫，带着人过来逼问沙袋的下落。可赵志真不知沙袋在何方，就这样他被何源打倒在地，躺在地上想起了往事。
赵志在地上躺了很久，直到被一个小伙子拉了起来，还以为赵志是喝醉了。赵志就是这样的随和，无论年龄大小都能成为朋友。酒馆休息的时候，赵志总会去看望自己的老师。学生们总是传言说，老师现在娶了个年轻的老婆。其实所谓的年轻老婆，是老师一直在照顾的一个孤儿，别人却说他娶了个年轻老婆，老师也懒得向别人解释，赵志也不会帮老师解释，他们都明白，这种事只会越描越黑。赵志有个好哥们，横怒劲二，他们总会相约一起户外活动，絮叨着曾经的那些往事，感慨啊，青年会的人都老了。横路先生性格直爽，看什么不顺眼都会直说。最近他看青年会的井上就很不爽，井上这个人迷上了唱歌，还总穿得花花绿绿的，唱出来的声音不男不女。横路实在受不了老朋友变成这样，上去就把井上揍了一顿。后来是赵志把井上送回了家，回家后的井上彻底放开，把赵志当成唯一的观众，也只有赵志不反感他。看这样子，怕是要唱到天亮，还真是一个人的灯红酒绿。另一个人也在灯红酒绿中，沙袋每天在夜总会喝醉。某一天，他遇见了船厂的员工阿丽，他就一个劲地往上贴，非要打探一下赵志的近况。可惜阿丽是船厂的新员工，跟赵志根本不熟。阿丽也是一个痴情的人，一夜之后直接向沙袋求婚，知道沙袋已婚，他也不放弃。小酒馆里大家有说有笑，青年会的秋本尤其羡慕老师，他总认为老师娶了个年轻的老婆，每每想到家里的黄脸婆，他就感觉每天都是煎熬。某一天，秋本回家的时候，他老婆说头晕，很热，不舒服，他就漫不经心地打开了电风扇，然后他老婆突然就这样去世了。失去之后，他才懂得珍惜。那天，秋本哭得非常伤心。他说以前都是抱着老婆睡觉，这以后啊，都不知道怎么睡得着，也只能抱着球棒睡觉。这是金属的，冰冷冰冷的。当河源这个酒鬼得知此事后，来到赵志酒馆，张嘴就说秋本老婆被电风扇吹死了。逢人就说根本停不下来。河源离开酒馆后，赵志赶紧追了出来。赵志只是想提醒一下河源，别逢人就说电风扇的事。可河源这家伙根本听不进去，还给了赵志一拳。赵志也终于忍无可忍，一拳过去，河源爬都爬不起来。然后赵志就被带到了警察局，除了打架斗殴的事，还有沙袋失踪的案件。有人举报说他与沙袋一直有联系，一定知道沙袋在哪儿，这肯定就是河源举报的。这种案件我见多了，你与沙袋曾是一对恋人，你们俩明知神谷牧场主人有病，还让沙袋故意嫁过去，这分明就是想等牧场主人去世，然后沙袋继承遗产，你们远走高飞。可牧场主人并没有因病去世，所以沙袋才会多次离家出走，后来发现逃离不了丈夫的掌控，所以才点燃大火烧了牧场。你说是不是？听了警察的推断，赵志都惊呆了，哪有这种事，这又不是拍电影。然后赵志就被关了五天。沙袋，你在哪儿？沙袋还是每天喝得烂醉，好在身边有阿丽照顾他，阿丽可是真心的想与他在一起。酒后的沙袋总是自言自语，阿丽也察觉到沙袋心中似乎有一个忘不掉的男人。某一天，船厂的老同事们来到赵志的小酒馆，说船厂的经理病倒了，在札幌的医院已经快不行了。
这个经理正是以前非要把赵志调去当人事部长的人，也可以说是他逼走了赵志。可赵志却为经理感到悲伤，赵志觉得还应该感谢人家，要不是当初被经理逼走，也就不会有现在的小酒馆。比起在船厂上班，他还是更喜欢现在的生活。那他岂不成你的恩人了？随后还听邻居说，沙袋现在应该也在札幌，这下他非得去一趟札幌不可，一是把沙袋找回来，二是也顺道去看望一下经理。以德报怨说的就是赵志。看完经理，刚从医院出来就碰到了船厂的阿力先生，两人聊着聊着就感觉沙力和沙袋就是同一个人。而此时的沙袋饮酒过度，已经出现了严重的胃出血，等赵志找过来的时候，沙袋已经不省人事，手里还紧紧握着他们的照片。这些回忆他到死都没放下，盼星星盼月亮，终于盼来了赵志的拥抱，可惜他再也感受不到温暖。有人因为酒获得重生，也有人因为酒而死去。邻居觉得葬礼应该热闹一些，毕竟沙袋走得太过孤独。阿力、赵志还有沙袋的丈夫，三个男人不知如何是好，尤其是阿力哭得特别伤心。现在沙袋已经彻底离去，往事只能回味，生活还要继续，人生总是要向前看的。赵志夫人虽然话不多，但其实她什么都知道，她爱着丈夫，同时也理解丈夫。作为酒馆老板娘，她感到非常幸福。今天晚上夫人提前关了店，自己一个人先回家照顾孩子，留下赵志一个人在店里。夫人知道这时候的赵志需要一个单独的空间，一家小店，一个人，一盏灯，人死如灯灭，往事只能回味。随着燃烧的照片，他的心也逐渐平静了下来。打起精神来，好好干。